版的，对不对？对。刚刚我们都说了，家人们，还没上呀？还没上，咋回事？还没上吗？怎么回事？上了吗？就掉了，是不是？家人们啊，他们不舍不得。是他们。你们怎么回事呀？别！哎，我人在这儿，我也没接电话。没有抢到的姐姐们，你们别冤枉我！必须再给我上。好像他们没有上。家人们自己去抢哈，我们说到做到，我们说出来的话哈，一定做到，必须上。而且每单必须送打粉机，送八珍盆月汤。这样严总哈，我们刚刚都说送阿胶，那这样我知道你们还有一款阿胶。嗯。哎。不行。不是，我知道。待会儿你今天讲的这个价格也好，你今天讲的这个技术，来这样，我来说。嗯，严总，今天我们双喜临门。嗯，怎么还没上？我们扯证哈，还没上呀，家人们赶紧去抢哈。我们双喜临门，抢不了。链接掉了吗？为什么？完了，我知道了，是不是你们有上不了吗？有这个？你看这样，刚才有同行在投诉，掉链子了，一半人抢到，一半人没抢。完了。家人们啊，因为他们这个市场有监管的啊，有人投诉这个太多了，送的东西太多了，还有价格太便宜了哈、啊。哎呀，没办法，我还说帮你们再要点东西。扣一的太多了。没想到扣一。可不可以上呀？可以上，我们就再上一次。是不是有同行投诉？肯定家人们，因为这个东西是阿胶，它以前是你不能把上进贡给皇宫里边的。我说实话，这东西是有金融属性的，很多人收藏它。有没有人收藏它？当然，很多人收藏这个东西。它如果价格一旦低下来，会影响到整个行业的运转，股价都会变动。今天我们卖了，很有可能他们的股价，上市公司他们股价都会，知道吧？有可能往下走一点。阿胶是没有保质期这个说法，刚才说的很好啊，刚才叶总说的很好。可以收藏的啊。如果您能够常温避光，保存得当，5年、10年都没有问题。我上面有写24个月、2年的保质期，全都想要。那这样给了吗？我不管了，直接上链接了，家人们，做好链接了，5、4、3、2、1，链接已上，双喜举办。赶紧拍，家人们，很多卖阿胶的都受不 了。有可能马上就会被下掉哈，这个链接赶紧去抢啊，家人们，交一下。右下角小黄车真的太难了。我没有作弊啊，我宣传的目的是达到了。不知道怎么去拍的，点击右下角的购买链接，在上方填写好您的姓名、地址、电话，提交订单就可以了。哇，家人们，你们抢到是1盒、2盒、3盒、4盒、5盒、6盒，再送个打粉机，再送一个八珍培元汤，这个是很珍贵的。再送两个八珍培元汤，我的天呀！有红脊，有枸杞，有大枣，有各种各样的虫草花呀，还有这个龙眼呀。对，今天在直播间，我给大家我们刚才为什么链接上不了，也就真的真实的，因为这个价格。我从来没有想过会在一个直播间去做到一个这样的价格，但是如果大家今天拿回家坚持去吃，您不吃就不要拍了，如果您不需要也不要拍了。刚才我们讲，如果您正好有这个需要，您可以去尝试一下，因为以前没有吃过阿胶的，今天喜欢小吉莲的，喜欢叶总的，今天因为这份祝福，您可以去体验一下。但如果您以前吃过阿胶的，您更要去拍。1999到手6盒，我的天哪，3斤，而三斤啊，家人们，你们到任何地方去问一下，这阿胶要不要一斤要2000多？今天咱们直播间还是这么正宗、这么好的阿胶，我真的我做到了，我让每家每户家人们，你哪怕是普通老百姓，我们真的都能够吃上以前进贡皇宫里的东西，进贡到皇宫试一下。而且这个阿胶是1年4季都可以吃的，对，当皇上的感觉啊，不挑季节的。你送朋友、送亲戚，你今天买了6盒，你拿2盒。我告诉你，你去送你们的领导，或者送给老师，你孩子的老师，你交给他，他一收价格，他一看上面的价格，我的天，1580一盒，这个人情，家人们，你们花最少的钱，办最大的事儿。然后担心买到假的阿胶，今天严总又教了大家怎么去辨别，所以他的东西是很自信满满的，所以大家抢到的都可以放心。对，阿胶不光女人可以吃，男人也可以吃。我们那个《中华人民共和国药典》第197页对阿胶有一段详细的描述，
阿胶、杏瓶、味甘、主肝、肾肺三斤，所以除了女人可以吃以外，男人一样也可以吃。小孩子六岁以上就可以吃。对，如果大家如果大家知道老人要不要吃，特别是庚庚什么期的，你不要认为你那个火气挺大，今天老公喝多了，孩子没考好，你以为是你的那个脾气不好，不是，你的身体也有原因，去吃一吃，尝试一下，老人更要去吃。我跟你讲，历史上吃阿胶的名人数不胜数，我跟大家随便举几个你知道的例子。武则天武大帝在人均寿命只有40岁不到的唐朝活了81岁，现代科学考证史书记载，他的食谱里面有一款汤叫美白如玉汤，这款汤的主要原料就是阿胶，还有我们的杨贵妃啊，还有我们的慈禧太后啊，这都是吃阿胶的人，所以一定要坚持去吃，对自己好一点。而且家人们，今天这个价格，我的天，你抢到了就是赚到了。你赚了多少钱知道吗？这原价多少？原价9000多块钱，9000多块钱不算正品，现在1999不算正品。我就算我有营销的费用，我把营销费用除开，你抢回去过后啊，我跟你们说怎么安排啊，家人们，来拿两盒做收藏，做什么收藏？你过几年拿出来卖，你可以卖到比今天1999更高的价格，两盒做收藏，两盒来自己吃，再拿两盒送朋友、送亲戚、送领导、送孩子的老师，这过节了。对不对？你得提东西去送嘛。有没有礼盒？有没有礼盒包？我的天哪！我1000多块钱的产品，我怎么可能没有礼盒？我问你啊，来严总啊，我今天我就直话心直手快哈，家人们，你们全都开心对不对？开心直接打两个字开心，打两个字开心在公屏上哈。我觉得我们开心，我们就直接开心到位。你们是不是还有一款古法阿胶？对。你把那个给我来。之前在你的直播间也好像销售分享过，那个原价是多少钱？那个原价499。家人们，499一盒的，那个你能不能给我送一盒？不能，来，这样，你把、那个、是下一个品是不是？把汤料包再给两包。家人们，下一个品的话是那个古法阿胶哈。对，我不，你这样，我觉得我们快一点。严总，我们就一次性到位，我们这一次性加他抢到的，你把古法阿胶送一盒给我。你这样，我要送就送贵的，我不要这个。哎不，你拿都拿出来，来，家人们，你说你不要，我。你严总，这我虽然不要，但是您自己拿出来的，这不关我的事儿，这不怪我，家人们。不嫌多。八珍培元汤多少钱一包？这个我89块钱。89一包，你拿都拿出来了，来，家人们，送了。哇哦！送了。给你。我家人们哈，能抢赶紧去抢，我怕可能很有可能会被别人把我们链接举报下去。因为链接可能会上不了，抓紧时间。买的真的。因为这个价格太便宜了，我们送的东西太多了啊，太多太多了。因为有他们有同行会有意见啊，这不是意见，这个是记恨。来，这样，之前我们也分享过，刚才那个叶总也讲了，为了抓紧时间，我真的怕抓紧时间下了。那这个我们的古法，这个古法阿胶是按照我们的千年古法配方，除了驴皮成分以外。里面还添加了陈皮、白芷、肉桂、甘草和砂仁。我的日常价格来499块钱，499块钱一盒，这样一盒。叶总说什么？我觉得你这就这样一盒499。对，确实这个东西好啊，家人们，这个是纯的。你们刚刚抢到全是纯的，这个是加了很多滋补类的产品。对，它就是没让大家没有那么燥，就是比较温和，对女性更加滋养，更加滋养，很温和哈。对。来，包可以送一盒吧。你今天，家人们，董事长来了啊，老总来了，我们就直接刚才让老总行使一下你不一样的权利。之前好像是孙总来过我们直播间，你今天您亲自来了，我看一下你有没有特别的权益。送一盒。哇哇！霸气！家人们，所有刚刚抢到的全都有，送一盒，太给你了，还是1999。今天到手六盒，我们的100%的纯的阿胶块旗袍版，还送大家一个打粉机，还送大家4袋八珍培元汤料包，还送大家，我说都说半天啊，还送大家一盒古法阿胶。我的个天哪！我问你一个问题啊，严总，太给你了。我问你一个问题，你说，我们今天是双喜临门，这第一点，第二点。我们现在有了爱情的结晶，
然后我们没有去，他送了一盒，对吧？我也不知道哈，因为今天他自己去检查的，我也不知道是一个还是两个。你希望是几个？两个。你希望是多一点？三胞胎，最好是那个子女双全，对吧？啊，子女儿女双全是最好啊。那一次解决，那怎么送一个呢？那什么意思？哎，家人们，好事成双。严总他说他都希望我们好事成双，他希望我们就是一次性来个两个、三个、五个的。哎，严总啊，你这但是你话跟你做的事情是不一样的，你话是那样说，你做的事儿，你就只送我一个。啊，家人们，你们说得过去吗？虽然东西好，虽然很贵，我今天我们就豁出去了哈。我抢不到的赶紧。是谁豁出去了，叶总？是谁豁出去了？你豁出去了。我今天硬是从昨天说好的1999四盒，涨到了1999六盒，送打粉机，送一盒古法，送四袋八珍培元糖，再加一盒，哇！来，所有家人们，没跟我抢到的赶紧去抢，再加20袋，可不可以？20袋，五、4、3、2、1，链接已上，刷新积分！我的个天，今天等于大家今天到手是多少样？2000块钱不到，我算一下啊，到手是6盒纯的100的旗袍版的阿胶，加2盒古法阿胶，加4袋八珍培元汤料包。加一个打粉机，到手一共13样，十三样呀！你听一下，是不是13样？8+4，1、2、3、4，13样。平均下来才多少钱一样？不能算多少钱了，你不能算，哎、不能算，你那个算，我今天这样算，算拍一送12，哇！今天真的太给力了。你算那个单价，你会把我算崩溃的。家人们，答应我们一件事儿，千万今天这个事儿别传播，因为。严总他是老板，他传播出去对他没好处，人家对我们好，我们也要知恩图报。今天他是来祝福的、啊、对，他来祝福的，我们也要感恩他，对不对，家人们？太给力了。我再讲一遍怎么吃好不 好，我们差不多，因为只有这么多，好不好？不能再讲了，我说实话，因为大家拿回家以后把它拍碎啊，把我们的阿胶拿出来拍碎以后去煲汤熬粥蒸鸡蛋，或者大家把它拍，我说坚持吃，怎么坚持吃呢？就把它打成粉，打成这样细碎的程度。这个可不是样品，这个是我自己每天在吃的。哦，一定要坚持，每天吃5到6克左右嘛。对，马上没了、啊。对，每天每个人的吸收程度不一样，大概是多少呢？就是家里的汤勺的一瓶勺就可以了。每天早上用温水去冲服。现在我们总的加起来是多少钱？1999。我说总的价总价值，我不算正品的价值是9480块钱。我的天，家人们，接近1W 了。今天1999，所以我刚才说，你说我那个早人派，你说我那个阿胶草本饮，你说我大不大气？我现在你把我的格局打开了。我说实话，大气。这一单我就要贴至少几千块钱，至少。是吧？那个早人派69块钱一包，500单也就是3万块钱。平时哈，家人们，你们这个1990，你只能买到一盒，对，加上一个古法阿胶，就这两盒。今天1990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13样，给你吧，给你。而且大家记住，我说有一句话，刚才小吉莲说的很好，大家一定要坚持去吃。我跟你讲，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件事情是一蹴而就的。你说你吃个10天半个月回来，你说小娟怎么没有效果啊？是今天骗了你，还是我们阿胶骗了你？几千年的传承啊，怎么可能我们去做这样一个事情？而且整个阿胶行业，我们东阿这个地方算下来，整个东阿3000家阿胶这生产企业，算上架口锅胶熬胶，其中只有10来家有一定规模。 有没有什么家人们、啊、他们是唯一2家上市公司之一、啊、只有2家上市公司。你这个有没有什么人不能吃的啊？大家记住，阿胶没有什么避忌人群，但是注意避开3个时期。第一，就是我们的感冒期间不要吃；第二，就是女孩子的生理期不要吃；第三，就是像小吉莲现在这样孕早期，就是前后3个月，就孕晚期不要吃就可以了，中间是可以吃的，没有任何问题的。记住了，只要避开这3个时期就是可以了。吉莲在当孕妈妈之前，她是那个是
备孕的非常好的一款产品，就是阿胶。尤其生了宝宝之后更可以备孕的时候啊，它是吃了、啊、它就是对你那个红色的液体非常的有帮助的，对你的小房子是滋养的。以前的女皇帝嫁女儿嫁公主，包括现在的江浙福建一带的沿海还有这样的习俗，就是女儿嫁女儿的时候一定会送一盒好上品的阿胶作为陪嫁。保质期是多久？保质期我的外包装上有写24个月两年的保质期，但这个是国家对商品的要求、啊啊、我们就把它拿回家常温避光保存，可以长久保存。长久保存，家人们，我们只能这样说啊，直播间只能够这样表达了哈、嗯、可以你放，你可以避光的地方可以长期保存哈。 OK, okay, 来谢谢来谢谢我们严总啊，真的特别给你啊，今天特别谢谢。还有一个，哎，那这样，嗯，这样，严总哈，你这个，你今天哈，你就要走了吗？你准备，你走哪儿去啊？啊？你把我送的，你看，不是满头大汗，满身大汗。我问一下，你们家是不是有一个新品？对，有个特别好的一个东西。要不然今天这个算了吧，真的。家人们，严总是想走，他想走，但是我，你们说让不让他走？你走哪儿去啊，严总？关门放狗是吧？你要把我帮我把那个门给关上，是不是不让他走？不让。我们再让严总分享一个好不好？好。真的啊，严总，你今天你就把你的诚意、诚心拿出来。你放心，我们直播间的家人们，大家都是特别靠谱的人，他们这一次抢了你福利，下一次会来照顾你的生意的哈、嗯，都会照顾你、帮你宣传的啊。那答应我，以后。当然你如果今天拿回家真的对你身体产生了影响，有好的效果，以后吃阿胶想到百年堂，为我点个赞，今天我花的每一分钱都值得了。刚才大家送的开不开心？开心。那这样我今天也豁出去了，本来真的准备走了，对吧？我手也握了啊。这个呢，新鲜热辣，这我是8月份才出来的新品，阿胶茯苓郁青膏，这是一款真正意义上真材实料的膏方类的产品，可以让大家看到效果的。这个什么叫阿胶茯苓郁青膏呢？我跟大家解释一下，这个季节，特别是在这个季节，大家身体里面累积了太多多余的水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漫长的夏日，难免大家就空调续命，而且冷饮贪凉。久坐不动吃肉，嗯，那身体里面那个什么湿湿气气就非常很容易重。做中某医来讲，我们讲湿湿气气叫什么、嗯、叫万恶之源。它最大的体现在哪？大家伸出自己的舌苔，经过了夏天，在这个秋冬交替的季节，你伸出你的舌苔是不是白白的、黄黄的、腻腻的、厚厚的，甚至是那个有裂纹的，我跟你讲，那就是那个湿湿气气在你的身体里面作祟。我们讲天寒易除，一湿难去，这个时候就是到了我们排水倒垃圾的时候。甚至有很多人刚才说吃阿胶为什么你吃效果，你吃这个效果，我吃那个效果，就是因为身体里面的那个湿湿气气和那个内脏产生结合以后，它就会形成一个黏黏糊糊湿湿哒哒的环境。这种环境，我们讲什么样的土壤该出什么样的花朵，那这种环境它就容易长蘑菇啊。嗯，所以外面还没有风吹草动，你永远是那个第一个咩咩洋洋的人。所以这个季节一定要去吃它，阿胶茯苓郁青膏是百年堂花了1年的时间，在我们的古法就是孙思邈千金药方里面的茯苓膏方的基础上，融入了现代科学理念，去把它做成了一剂膏方。什么药方？您再给我讲一下。阿胶茯苓郁青膏。我的天，我听说过，是什么典故里边的？我们孙思邈，唐代药圣孙思邈，药圣哈，千金药方里面的茯苓膏方，而且还融入了我们现代的科学理念，3次提炼，4次浓缩，48倍高脂，而且我给大家看一下匠心工艺啊，这个市面上不是所有较高就是膏方的，我给大家看一下什么叫膏方，为什么有这么浓稠？叫一拉成丝丝不断。滴水成珠，珠不乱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哇！我这么跟大家说吧，
你拿起来以后它不会来，而且看到我的背面没有任何的透背，对不对？这么薄的一张餐巾纸，为什么？这个才叫高方啊，这才叫高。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普通的高方， 这真的确实是好高呀，这是市面上普通的高方。我给大家普通的高方啊，对，这普通的高方也是写了这个名字的哈。 对我来给大家看一下阿胶糕啊，我们不要给大家看，我们就不要给大家看品牌，不要看品牌啊，这普通的啊，这就是普通的，确实是好，我给大家看了区别就知道了。来，你看它没完全不一样，就断了哈，就说白了这个丝就不粘稠，对，它这个折断成稠，你看含量就不浓，我不敢拿起来，你看像水一样，就像水一样，你看它直接就落下来了，两边都是，你看两边都是，家人们，这就是区别，匠心工艺，唐代医圣出来的药方，对，他们给它升级了，加入现代理念，想不想品尝一下？想不想？来，我在这里还给大家一个承诺，大家如果今天想要体验，你拿回家去看一下，你先把你的舌苔，这是我们内测的时候做的一个照片，做了一个对比，为什么你的舌苔旁边会有这样的一个坑坑洼洼，就是因为里面的湿湿气气重了以后，它和我们的牙齿形成碰撞以后，就会产生这样的突兀。一个月的时间，我在这里拍胸脯保证看到效果，好不好？哇，家人们，一般人不敢说这句话，就给你们时间让你们去试，对，就这样自信就是这么牛，我们就是这么牛，想问一下尝一下，想，我们日常价格298一盒，新品定价，大家原谅我今天在不能动，那我今天还是意识一下，因为叶总这儿我说不能动，叶总会说我，今天我直接给大家一个体验的价格，我就意识一下，288块钱，今天每桶里面有14支，得给大家看一下，来，14支啊？对，14支，还这么多？对，每桶里面有14支，哇塞，也就是半个月的量。那今天呢，在小金莲的直播间，我直接给大家来送一盒，送一桶，两桶，直接给大家一个月的量去做体验，一个月的量哈，一个月的量，什么价格？288。给你不给你，家人们，给你。OK， 确实还是挺给你的。一个月，你刚刚说多久能够吃出效果？差不多一个月，但是如果大家有点严重的话，每天两支。如果有点严重，两支。如果差不多一个月能出效果，那意思，严总啊，我发现您这个还是挺会做生意的哈。就说你刚刚出了效果。今天哪做生意？我就吃。您听我讲啊，严总，家人们哈，他说这能吃一个月哈。严总说288。刚出来一点效果，完了就没了，就又要回来找他，又要买原价298元一瓶，那不行，我不干这种事儿。家人们，我直接给你们说一个道理哈，你们听我说的有没有道理哈？288元两罐哈，直接开，撕开就可以吃了。对，288两罐，完了刚刚出来一点效果没了。大家又必须要买，对不对？回来又只有买原价了，298元只能买一罐了，不行，家人们，我满足你们，288一罐两罐，来，严总，今天我们再给你一次三罐，哇，三罐，能不能行？别任性啊，叶总，这个是新品啊。他都送了一罐，这个样子，严总你马上都要走了，你也送，我也送一罐吗？你都要走了，对不对？这个一罐可是288，百年堂的老板，要不然我先很难得来啊，百年堂的老板，直接给我四罐，哇，包大家吃两个月哈，你吃了一个月有效果了，继续再坚持，就是那么好，就这么豪横，来，严总大气，直接给我上链接，5、4、3、2、1，链接一上，说新奇葩，288哈，很便宜，真正的。高方都是易溶于水的，大家看，我就这么一点水都可以融化掉，而且没有任何的沉底残留，没有任何沉底残留哈。刚刚他直接倒在了这个矿泉水里边，干杯，直接就融了哈，融化了哈。今天很开心啊，在我们小金莲的直播间，叶总的直播间，我说实话，我是来做宣传的，谁没有点私心呢？对，我的私心就是，如果真的通过百年堂的产品，您看到了身体的变化和改善，以后。见到百年堂吃阿胶，想到我百年堂，为我点个赞，打个call。你湿气重，你抢就完了哈，家人们。你真的，你去尝试一下。你刚才说的那个湿湿气气的，中了之后
嘴巴都会有味道，不光是嘴巴味道，你白天早上起来干干净净出门，到中午就油油的，对对对，小肚子胀胀，每总是减不下去，那个软软的那都是湿气，包括就是便便不畅的啊，找马桶黏黏的，身上瘙痒的，只有13种原材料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叫五排四清四补，五排是藿香芡实茯苓赤小豆薏仁，四清是菊花决明子火麻仁鱼腥草，所以凝色素凝香基，对，四补是阿胶山药大枣和莲子凝防腐剂，我的天，这全是很名贵的滋补类的东西啊，滋补类的凝色素凝香基凝就是安全健康凝，就是我们整个是没有任何添加，只有13种珍贵的原材料，所以今天也谢谢大家，给你给你太给你了，谢谢谢谢，今天家人们自己去抢啊，这个东西自己去抢，对对对，太多人需要了，太多人需要了，这个人家老板都说了，一个月过后你不行你来找我，包括大家有吃其他的滋补类产品，有吃阿胶觉得效果不同的，你们一定要先去把自己的土壤把它扫干净，去把它弄干净，我跟大家说一定要先排后补，阿胶茯苓郁金膏给大家这样一次体验的机会，今天288块钱直接给大家4桶，2个月的量，每天一支，好不好？没了，他们说没有了。这样，我清理一下库存啊，家人们，我把那个刚刚拍了没付款的哈，清理一波。没付款的有20多位，家人们还有20多个人能抢到，现在咱们直播间24万人哈，直接给我上链接，五。3、2、1，链接一上，刷新去拍。好，那就大家抓自己去拍，也感谢大家，也祝愿所有小吉莲叶总在我们在线的家人们。祝大家都能做一个美丽、自信、健康的女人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严总，谢谢，给你哈，真给你啊！你看严总今天来确实是不枉此行啊，这么大老远的来啊，给我们这么多惊喜。谢谢谢谢。严总他自己是惊吓哈，当我拿出了这么多瓶，他肯定是惊吓哈，但对我们来说是惊喜，大家开心就好。怎么吃？直接撕开就可以吃了。撕开就能吃，你不用去什么加热呀，直接吃到嘴巴里哈。然后的话，哎，严总上不上火呀？这个吃多了。不会的。严总吃多了上不上火？不会。不会上火。这个就是给你去那个火火的。这个是去火火的哈，家人们火火还上啥火呢？让我们去火火的，下火火的，你抢就完了哈，直接一个月。你不，人家上市公司这个话不能乱说哈，一天一袋，对对对，他说你太很厉害的，你就吃2袋也行啊，每天吃2袋，可以冲水喝，可以直接喝，就当这个糖吃也可以哈，就直接当糖吃在嘴巴里哈，直接当糖吃啊。我是吃了饭了的，家人们。今天已经吃饭了哈。我吃了一碗半了。偷偷的把他的脸哈往镜头外边伸过去，他就在那儿吃饭，吃了的，大家不用担心他哈，现在都是下午1点半了，直接喜糖，家人们我给你们上一波喜糖，左上角自己去抢，沾喜气，再上一波喜糖吧，沾喜气哈，沾喜气，喜糖，这喜糖怎么去抢，我给直播间姐姐和阿姨们说一下啊，这儿直播间有一个红色的口袋，看到没有，这个红色的口袋，然后直接参与领取就可以了，就是这个，就是福袋，福袋就是在这个，这儿有个红色的口袋啊，直接去领取。但是这个口袋里面也还可以，还可能会发什么呢？会发这个手机，这是华为手机啊，华为手机我们会从开播一直发到下播的啊。然后，今天从开播看我们直播的啊，到下播的前10位姐姐和阿姨，然后还要送这个中国环境的一个小项链哟。一个中国环境的项链，还会干什么呢？福袋里面还有什么，就是有这个平板电脑，你们也可以去领取，这平板电脑的话就是也是从开播一直发到下播的，就是也是通过这个福袋去参与中奖了的话，他会得到通知的啊，就从开播到下播会一直发，今天要当妈妈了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当妈妈啊，我看到评论区啊，有很多姐姐和阿姨说今年要当妈妈了，我还是需要直播间的姐姐和阿姨们多多指教，说实话我也没有经验，对不对，就是也没有经历过这些东西，肯定还是有点陌生的，对不对，所以需要直播间姐姐和阿姨们多多指教，还有明年就是多了个新的身份啊，明年好期待啊，就感觉时间过得特别特别的快，时间过得很快，
衣服什么牌子？我衣服没穿牌子的，就是正常的衣服，穿了个裙子。没抢到喜糖，喜糖会一直发的。今天喜糖有从开播到下播是有几千份的啊。喜糖上链接，喜糖没有卖呢，是直接送给大家的，就请大家吃的啊，就直接会发在这个左上角，会直接请大家吃。然后黄金。黄金我给大家说了，今天从开播看到下播的姐姐和阿姨会发这个中国黄金的项链啊，这是真真正正的中国黄金，上面有标志的。然后还有呢，就是九，对，马上不是已经这两天，明天开始就开始降温了。然后看我们直播到下播的前十位，就是十位到一百位，我们会送这个老三生。这老三生大家应该并不陌生，就是在外面去买一只的话都是要花不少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可以拿来炖汤，也可以拿来泡八加一的啊。这是老三生，上面还有珍珠点的，就像人老了每一年都会长出很多皱皱纹纹，它这个皱皱纹纹越多说明它很老。然后的话从开播看我们到下播的十名到一百名是送老三生，前十名是送中国黄金啊。来，这样我们直接给家人们炸一波福利，来吧，把这个收了。要福利直接打个药好不好？要福利直接打个药哈，家人们，直接给大家来一波福利哈。要的越多福利越炸啊。什么福利？吉利要多休息，这白天的嘛。我觉得福利的话，白天的话没事的，谢谢阿姨们的关心啊。家人们，你们放心哈，今天是按时吃饭，我让他在那里来帮你饭。我都吃了的。对对，我吃来差不多了，一直都在吃、啊。就是我觉得福利就给大家炸那。这样嘛，毛巾想不想要？就是每天晚上都要洗漱，对不对？毛巾的话，日常也会用得着，每天洗澡呀这些都可以用上。但是这个毛巾的话，它就不一样，它是除菌除螨的。哎，毛巾呢？可不可以上一点毛巾哦？这儿，哇，这么大一盒、啊。希望大家都能够抢到这个毛巾，我可喜欢了，摸起来非常的软，很亲肤。这毛巾不是普通的毛巾啊，它是7A 抗菌抗螨的，所以每天都要用。也是加厚的，而且摸起来是很柔的，很亲肤的，吸水性非常的强，然后也不会掉毛呀掉色之类，不会有的。上面还有那个挂钩的设计，很方便。然后这样一盒是有五条毛巾，然后在旗舰店的话是要69.9的。今天只要是安心粉姐姐和阿姨点了关注的，这个福利马上就会上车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抢到。抢之前可以先点个关注，抢的速度就会排在前面啊，然后也不会有任何的异味。今天原价是69.9，今天在我们直播间69.9也不要，直接19.9五条啊，直接上车来，5 4 3 2 1，对。7A 抗菌抗螨的啊毛巾，每天都会用，加厚加软，非常的亲肤，也不会掉毛，也不会掉色，也不会炸线之类的啊，而所以的话可以使用很久。它是自带的那种抗菌防螨的，所以不会有任何的异味，你们可以用很久的，也不会，就是吸水性也是很强的，洗澡包括给宝宝用呀那些都是没问题的，家家户户都需要的。又拍不到，不可能吧？这个的话已经上了，姐姐已经上了，在右下角那个黄色的小口袋就可以直接去拍。教一下怎么下单，来教一下大家怎么去抢福利啊！你先吃。来，姐姐们，不知道怎么下单的，点击右下角的购买链接，在上方填写好您的姓名、地址、电话，提交订单，支付成功就可以啦。对，抢到能拍就能发货啊，买不到可能是因为偏远地区吧，因为它原价是69.9的，所以现在19.9是五条毛巾，所以可能就是快递费都不够，可能有点偏僻的地方，能拍就能发货啊，吸水性非常的强，挂在小黄车上哦，挂在小黄车上。抢到了开心吗，家人们？开心，我去，好吃吗？
开心开心。开心呀、啊，这么多人开心、啊，非常开心。来这个，我觉得有个东西可以推荐给一些姐姐和阿姨，就是枸杞。大家应该对枸杞并不陌生吧？但是枸杞市场上其实有很多不正宗的枸杞，也有就是，怎么说呢？一般的枸杞啊，我们是没有分享。这一次我们分享的枸杞，这个枸杞是，枸杞店的爱马仕。非常的好吃，所以的话今天我们也是强烈要求来了这个姐姐，欢迎欢迎欢迎。叶总好，吉莲妹妹好。哎，确实是哈，吉莲妹妹我听说现在怀孕了。对，其实我也是刚刚生产完两个月。哇，确实很多朋友都说你确定你刚刚生产完两个月，因为我整个就是身材看起来还算可以。对，就是你很看起来元气满满的、啊、然后整个身形的保护、嗯，因为我是从我怀孕之前的备孕，我就一直在喝这个，就是枸杞原浆。哦、其实说实话，说了枸杞，真的中国人没有不知道的，因为枸杞有4000多年的历史了。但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：世界枸杞看中国，中国枸杞看宁夏，宁夏枸杞看中宁。所有人都知道看中宁，但是就像今天妹妹刚刚说的。其实有很多枸杞，咱们中国好多地方都种了有，为什么要看中宁？因为中宁枸杞在1995年的时候就被列为了，你可以过来一点，枸杞之乡。好嘞，好嘞，注意一下安全，真的，因为确实怀孕的人有点辛苦，我是刚刚经历过这个生产的过程的，所以我真的要跟大家来推荐一下我们的枸杞。那第一个点，中宁枸杞一定要跟大家说。其实叶总一直在问我为什么选你们这个品，就是因为看中你们的地道，你们的道地正宗。来看一下我的包装盒上给大家显示的，就有中宁枸杞这四个字，含金量非常的高。它就是枸杞里边啊，家人们，你们平时都在吃枸杞，对不对？哎，它如果车就是劳斯莱斯，是，它就没比它更好的这个枸杞品牌了。就你不可能找到比它更好的，全世界去找都可以，全世界去找，没有比它更好的。对，第二个是哪？你说是中宁枸杞就是中宁枸杞吗？我真的是要把所有的资质给大家来亮一亮，你就知道了。一下身份，来看一下包装盒上，我感应到的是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国家。